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节目。空调行业有冷年的说法，从前一年的9月开始，到当年的8月份成为一个冷年。行业往往是3、4月份开始启动，推出新品，4、5月份商家大量囤货，到了6月份天一热马上就卖，等到7月份再推就晚了。8、9月份基本上就是结束销售。一位在空调圈摸爬滚打了多年，如今做代理商的杨刚如此介绍：空调江湖有他自己的规则玩法，遵循着自己的4季更替，而小米恰恰是个特立独行的存在。在今年7月份发布了一款售价1990元的米家互联网空调。小米刚刚开启了空调的预售，而3天前的8月7号立秋已过。为何小米不按常理在今年冷年的尾巴上推出了一款空调呢？为何一而再地踏足这个领域？小米能否成功搅动空调行业？一位美的空调的员工则表达了自己的另外一种观点。他称小米空调并非要发力空调行业，更像补全它的产品线。他认为小米真正关心的不是产品的实体，而是数据，掌握以家庭为单位的用户画像。小米空调的价格略显尴尬，便宜的1600到1700元就可以买到，贵一点的2、3千块。小米的价格不上不下，即使放到变频这一类目中，小编发现小米空调尽管具有价格优势，但如果加上安装费，小米的价格优势在奥克斯、科龙、荷兰式等品牌前面也相差无几。小米空调更像对市场的一种试探。然而，无论是品质、价格还是推出时间，小米空调都略显尴尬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